1866年在船镇突破了这个就是壁垒。当时的就是西方的军事科技、工业科技是通过法国，当时一个法国人叫日意格，把这些技术呢，就是从万里之外的欧洲带到了马尾。由日意格带出去的这些留法学生，后来呢就成为了中国的第一批舰船设计的总工程师，就是在这批人中间出现的，也出现了最早的进行中法文化交流的使者，像陈继同先生，就是向法国人介绍中国文化，用法文写。到后来呢，把法国文化介绍回中国来，让中国人知道法国文化是一个什么样的。船镇呢，实际上也是中法两个大国，就是东西方两个大国交往史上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桥梁，或者说是一个成果，或者说是一个纽带。